坐落于英国赫里福德郡多斯通的石镇，已经有超过5000年历史，相传是亚瑟王杀死巨人的地方。英格兰遗产委员会与曼彻斯特大学的考古人员近日首度挖掘该遗迹，想要一探究竟。石镇由9块竖立的石头与1块重达25吨的顶部巨石组成，下面的通道通向一个被认为是墓室的地方。尽管在那里没有发现人类遗骸，而石块表面凹陷之处就是传说中亚瑟王斩杀巨人时造成的痕迹。考古界对于石镇历史所知甚少，亚瑟石似乎是新石器时代早期遗世景观的一部分。这次的挖掘行动目标是寻求恢复英国新石器历史故事应有的地位，而亚瑟王石镇是其中一个特别史前遗迹。英格兰遗产委员会邀请游客参与挖掘行动的导览观光团，活动到7月底结束。